到达洛杉矶住下以后，我第一件事情不是忙着去倒时差睡觉，而是先去跑到一个叫过桥园的地方去吃了米线，它就在丁胖子广场的附近。我真的特别特别想吃米线了，已经好几年了都没有吃到好的米线，平时我就是自己在家做，这次可算是吃到了。又点了一个凉菜的拼盘，它里面包括了两种，一个是夫妻肺片和一个是牛筋豆干，这是可以自己选择的，它的价格是12.99美元，米线是13.99美元，加起来然后再付了一个税是2.56块，一共是29.54。这个是我吃的东西的价格，小费要另外再给。接着我就逛了一下旁边的香港超市，这个超市里卖的东西大部分都是从中国来的，你看这些酒全都是中国的酒。我还在这里发现了六神沐浴露，我本来是想用我在超市里录的原音的，但是它好多时候都带着背景音乐，而那些背景音乐我是没有版权的，所以我现在只能后期配音，后面有一段没有背景音乐的我可以用。蜂花檀香皂，蜂花茉莉香皂，这些香皂真的都是我已经很多年没有见过了，感觉是小时候才见过的。这些大家一看就知道是什么了。这里的砂锅也是多种多类的啊，像这么大的砂锅在乌拉圭要卖好几千比索呢。你看这些家居用品，锅碗瓢盆的也都是中国产的，这些饮料也都是中国的，辣椒也是多种多样，还有冬笋，在乌拉圭也没有的，包括这种小黄瓜在乌拉圭也没有。这个黄瓜特别逗，在乌拉圭叫日本黄瓜，在美国它叫英国黄瓜，卖得挺贵，比乌拉圭还贵。这是我们家种的那种佛手瓜，你看这个山药多胖。彩椒都有四种颜色，这里还有可以买到白果，还有荔浦、芋头都给你刮好皮了，秋葵，上面那个是九层塔，这边是各种各样的小米辣，上面是姜黄、西洋菜、芦笋，这个是冰菜，是可以做沙拉的，各种各样的蘑菇，在乌拉圭可没有这么多选择，只有香菇和口蘑两种选择，而且都特别贵。豆芽，这里还有韭黄，竟然新鲜的百合，14.99块一磅，美国的计量单位是磅啊，跟我们国内也不一样，它这个上面的价格都是美元，单位都是磅。比方说这个金瓜就是2.99块一磅，这个山药就是1.99块一磅。这个东西它叫沙葛，我看着有点像以前小时候我吃过的那个叫土瓜，我不知道别的地方叫什么，在云南它是叫土瓜，不知道是不是那个东西，如果是的话，其实当时我应该买一两个吃，我还挺喜欢吃那个的。各种各样的红薯，这里的木薯卖的也不贵，这个黄瓜在这里叫天津黄瓜，价格也很贵哦。这种带轮的丝瓜据说是挺好吃的，各种各样的萝卜，我到现在还没有吃过萝卜呢，因为我背不动我就没有买。看这个多可爱，
这个苦瓜我倒是买了好几次了，真的挺苦的。莴笋，哎呀，我好几次都想买莴笋，但是因为想着说太重了，而且又长又不好背在我的包里，也就没买。韭菜1.99一磅，这个就是小的小白菜。这个芥蓝我买了2次了，因为我真的很想吃芥蓝，好久都没吃了。你看这些菜真的是多种多样的，我真的是已经很久都没有吃过这些菜了，因为在乌拉圭里根本就没有这些选择。这里还有很方便的这些冷冻的食品，有些半成品啊，还有包子、馒头、饺子、馄饨什么的都有，汤圆特别多的选择。饺子都有好多种啊。这里还有冻的榴莲，在美国的榴莲卖的也挺贵的。这里就是各种各样的调味料，简直太丰富了，我感觉什么都能买着。我以前刚去乌拉圭的时候，乌拉圭只有一种中国的酱油在卖，就是李锦记，而且卖的特别贵。我逛这个超市简直是老鼠掉进了米缸啊，可给我乐坏了。唯一不好的就是我感觉这里挺脏的，这个香港超市是我目前为止见到最脏乱差的一个超市，尤其是卖水产海鲜的那边，那个地上真的非常非常脏，而且味道特别臭。看这里还有甲鱼，竟然，当然我也只有在这个香港超市见过这一次，其他超市我还没见过呢。小龙虾也有，还有生蚝，那天我买了这样一小罐生蚝回去煮了面线，还挺好吃的。还有几种虾，这些鱼都是冷冻的鱼，你看这个地上多脏啊。这些鱼种类也挺多的，这边是鲍鱼、生蚝什么的，这些鱼它也都收拾好了，拿回去就可以直接就做了，挺方便的。至于价格嘛，我认为是不便宜的，但是他们说因为是洛杉矶最近涨价涨得特别厉害。你看毛肚，乌拉圭的朋友们，你们看见了吗？这里是毛肚。还有这些牛骨，猪肚，你瞧瞧，在乌拉圭是买不到猪的内脏的，因为他们是不允许出售的。这里有各种豆浆、豆奶，还有冬瓜茶、竹蔗水、清凉茶、菊花茶，好棒哦！新鲜豆花，这有，看见没有？这都是新鲜的面条，还有馄饨皮、饺子皮。酸辣粉儿、银丝面、阳春面、
花卷、馒头、包子、地瓜包、珍珠包、红豆沙包、荷叶包。乌拉圭的朋友们呢，请不要恨我呀，我就是拍给你们看看。老陈醋，哟，螺蛳粉，螺蛳粉，这必须买吧。各种杂粮，你看，大黄米、有机玉米、荞麦、糯米，糯米，你知道在乌拉圭糯米有多贵？锅面啊，要是在乌拉圭就好了，我绝对要买。螺蛳粉有这几种，也不知道哪种好吃呀、啊，每个买都买一种，反正这个不重，可以拎着走。哇，这个面也好好吃啊，虾子面、全蛋面这种，瑶柱面，这种也是超好吃的，各种方便面，金麦郎、康师傅，这里的方便面种类也非常非常多。这些干米粉要是在乌拉圭有卖的就好了，在没有新鲜米线可以吃的时候，这个就可以代替。如果有要来的朋友，你可以看看这个价格作为你的参考，而且你也可以看看有哪些东西你真的不需要带了，这里感觉真的什么都能买到。我感觉在北美的华人朋友们真的太幸福太幸福了，什么都能买到。等到下次再跟大家分享其他的超市吧。这些我就不拍了，请各自脑补，这个都是好吃的，我告诉你们。这边还有中草药、当归、麦冬、北杞、淮山、好，先这样吧，我要去拿吃的去了。谢谢大家的观看和陪伴，咱们下期再见吧。